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星夜。今天的影片我们转换一个心情，今天不说科学，而是讨论一个有趣的故事。超人经典红内裤再现，历代超人演变全揭秘。这个话题每次到了 DC 重启全新宇宙的时候，总会引发全球漫画迷与超级英雄粉丝热烈讨论。本集故事我们将以美漫为基础，从美式影视的历史出发，深入探讨超人红内裤外穿的前世今生，为您层层抽丝剥茧，揭开超人经典造型背后的历史。请务必看到最后，准备好展开一场探索超人世界的旅程了吗？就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故事。从漫画跨足荧幕，从纸上角色成为英雄象征，超人不只是虚构人物，更是一种时代精神的投射。自1938年首次于动作漫画现身，这位来自克星的英雄早已成为美国流行文化的里程碑，而他的红蓝战服更成为超级英雄视觉的经典公式。时至今日，2025年暑假上映的全新电影《超人》不仅带来新面孔，还宣告那条经典红内裤的回归。究竟这项造型复刻背后藏着什么文化密码？又为什么红内裤曾一度被取消？我们将透过历代真人影视作品的回顾，带您看见这位英雄的荧幕进化史，也重新认识超人这个角色如何随着时代转变，在不同世代观众心中留下不一样的身影。1948年，美国哥伦比亚影业推出影史上首部真人版超人连续剧，共计15集，由寇克·艾琳饰演史上首位真人超人。这部黑白影集在当时技术有限的条件下诞生，成为超级英雄首次踏上电视荧幕的里程碑。虽然当时没有 CG 特效，飞行场景大多靠动画合成，但寇克·艾琳展现出强烈的正义感和英雄气概，为超人形象奠定了坚实的基础。由于当年还是黑白影像，服装的色彩设计主要是灰阶的视觉对比，而非真实色彩呈现。寇克·艾琳身穿的战衣其实是灰色上衣配上较深色的短裤，这与我们后来认知的蓝红配色大相径庭。红色内裤在黑白镜头下几乎不可见，但这并不影响超人那份象征正义与力量的精神。这个版本的超人形象虽然在视觉上较为朴素，但却是第一个把漫画中的超级英雄以真人形式呈现给观众的尝试。寇克·艾琳以真挚的演技和英勇形象，成功吸引了当时的观众，让大家第一次感受到超人的魅力和力量。这也成为后来各版本超人设计的蓝本，尤其是在造型和角色定位上奠定了重要基础。在当时社会背景下，这样一位从漫画世界跨越而来的英雄，象征了战后美国人民对正义、和平与希望的期待。无论服装如何改变，超人这个形象的核心永远不变。1952年，超人影视史迎来彩色时代的重大转折，由哥伦比亚影业改制的电视剧《超人历险记》正式推出，由乔治·李维担纲主演，成为继寇克·艾琳之后的第二代真人超人。这部剧集不仅扩展了超人故事的深度，也第一次让观众在彩色荧幕上真切看到那条经典的红内裤。随着技术进步，超人服装从黑白时期的简单造型转变为明亮饱和的蓝色紧身衣，搭配鲜艳的红披风与红色内裤，并以鲜黄的腰带作为点缀，成为未来数十年超人标准形象的基石。这条红内裤不仅是一件服装配件，更成为视觉符号，象征着超人的力量、勇气与经典。乔治·李维的演绎充满亲和力，他把超人塑造成既强大又有人情味的英雄，让当时的美国家庭观众能够感受到这位克星人的人性一面。电视剧每集故事不长，但涵盖了英雄拯救世界、正义伸张的主题，使超人成为日常生活中的正义代表。此外，彩色影像的加入也让制作团队在服装细节与道具设计上更为用心，披风的材质和腰带的光泽感都明显提升，让整体形象更加立体。红内裤的视觉效果鲜明，成为超人不可或缺的经典元素之一。这一时期的超人成功打破了黑白限制，让超人形象更加丰富，
也巩固了红内裤在观众心中的地位，为后续影视作品打下坚实基础。1978年，超人影视史迎来重要里程碑，华纳兄弟推出由克里斯多弗·李维主演的超人电影，掀起全球超级英雄热潮。李维以他挺拔高大的身形和绅士气质，完美诠释漫画中那位正义无比、无所不能的克星英雄形象，成为无数粉丝心中永恒的经典。李维版本的超人服装是当代超人造型的巅峰之作，鲜明的蓝色紧身衣与红色披风依旧是标志，最让人印象深刻的是那条鲜红的内裤搭配黄色腰带，色彩饱和且具有鲜明对比。这套造型不仅保留了传统元素，还强化了视觉张力，让超人形象更加鲜活与深刻。电影中的超人不再是单纯的漫画英雄，而是一位有血有肉、有情感与挣扎的角色。李维用细腻的演技展现了克拉克·肯特与超人双重身份间的挣扎与责任感。影片也结合了当时最先进的视觉特效，打造出令人震撼的飞行与战斗场面，将超人的力量与威严完美呈现于荧幕。这一系列的电影共推出4部，从1978年至1987年，成为超人影视形象的黄金年代。李维的演绎深深影响后世超人扮演者，并巩固红内裤作为经典符号的地位。即使多年过去，他的版本仍被视为超人形象的标杆。这个时期的超人不仅是正义的化身，更是希望与勇气的象征。红内裤则是这份精神的视觉代表。他提醒观众，超人不只是超能力的拥有者，更是信念的守护者。1988年，电视剧《Superboy》首播，讲述年轻克拉克·肯特如何逐步成长为未来的超人。首季由约翰·牛顿饰演，随后杰拉德·克里斯多弗接替演出第2至第4季。这部剧是少数以少年视角切入超人故事的影视作品，结合青春期的冒险与自我探索，展现英雄成长的艰辛与奋斗。在剧中，年轻克拉克开始理解自己的克星起源，尝试掌控超能力，并学习如何运用力量来保护身边的人。这样的故事让观众看到了一个更有人性、更真实的超人形象，反映青少年面对身份认同和责任的挣扎。服装设计延续传统红蓝配色，红内裤依旧是标志性元素，象征着英雄本质的延续。尽管剧情风格较为轻松，该剧同时与当时的漫画故事紧密结合，让粉丝们得以体验超人从少年到英雄的完整历程。Superboy 不仅开拓了超人影视故事的新方向，也为后续的英雄前传剧集奠定了基础。这段青春时光的刻画，让超人这位经典角色更贴近现实生活中的成长经验，使观众能感同身受。该剧持续播映至1992年，虽然受限于制作预算和特效技术，但以真诚的人物刻画和情感描写赢得了不少忠实粉丝。少年超人的故事不仅是力量的展现，更是成长的启示，成为超人影视史中独特且珍贵的篇章。1993年，美国电视剧《新超人》正式开播，由迪恩·肯恩饰演克拉克·肯特与超人。这部剧集聚焦于超人的双重身份和浪漫爱情，特别是克拉克与记者路易斯·连恩之间的感情发展。新超人以轻松幽默的节奏和富有人情味的剧情，成功吸引了广大观众，不仅是漫画迷，还包括喜欢爱情剧的观众。剧中，克拉克不仅是一位守护地球的英雄，同时也是一个有血有肉、会犯错且富有情感的普通人。服装设计保持经典的红蓝配色和红内裤，显示出对传统形象的尊重与延续。这一经典造型成为该剧的视觉象征，巩固了超人在大众心中的经典地位。红内裤不仅是造型特色，更象征着角色的勇气和信念。剧情除了解决犯罪和超自然事件外，还深入描绘克拉克与路易斯之间的感情纠葛，以及他如何在英雄责任与个人生活之间取得平衡。这种双线叙事增添了角色层次感，使超人更贴近现代观众的心理需求。新超人播出4季，影响深远，为后续的超人影视作品开启了更多元的叙事可能，也让超人形象更加立体和人性化。它让观众认识到，
超人不只是强大的英雄，更是有爱与渴望的普通人。2001年至2011年间，电视剧《超人前传》播出，共10季，由汤姆·威灵饰演年轻克拉克·肯特。本剧聚焦于超人成长的过程，展现他如何从一个普通少年一步步成为正义的象征。超人前传最大的特色是淡化了传统超人形象，强调人物的内心挣扎和成长困难。克拉克在剧中并未一开始穿上经典超人制服，而是先以学生、儿子、朋友的身份探索自己的力量与责任。这种英雄养成的故事深受年轻观众喜爱，并改写了超人故事的叙事框架。剧中多次融入漫画及 DC 宇宙的经典元素，如蝙蝠侠、闪电侠等角色的出现，为后续的影集宇宙铺路，成为 CW 电视网英雄系列的先驱。服装方面，汤姆·威灵版本的超人直到最后一季才正式披上红披风，且无名显红内裤设计，展现更符合现代感的英雄形象。除了英雄冒险，超人前传也探讨了友情、爱情、家庭与道德选择，让角色更加立体。该剧不仅扩大了超人粉丝基础，也对后来的超级英雄影视作品产生重要影响。汤姆·威灵的超人塑造了一位既真实又理想化的英雄形象，体现了超人也曾是人的概念，为经典英雄注入新的生命与深度。2006年，导演布莱恩·辛格重新启动超人电影系列，推出《超人再起》，由布兰登·劳斯饰演这一代超人。这部电影试图延续1978年克里斯多弗·李维版本的经典风格，同时加入新元素，向老粉丝致敬。超人再起的故事背景设定在超人多年离开地球后回归，面对一个已经变化的世界以及个人情感的纠结。布兰登·劳斯的超人形象相较于前几代更内敛和沉稳，展现出一种孤独英雄的气质。这次的超人战衣仍保留经典红蓝配色及红内裤，但色调较暗沉，质感更厚重，以强调角色的成熟感与历经沧桑。尽管电影在致敬经典与视觉效果上有所创新，票房与评论却未达预期。观众批评节奏缓慢，动作不足，情感线过于压抑，导致续集计划遭搁置，使劳斯成为任期最短的超人。然而2019年7月18日，根据 CW 电视网绿箭宇宙最新消息，布兰登宣布将在跨界影集《无限地球危机》中再次披上战袍，饰演来自天国降临宇宙的老年版超人。这次的回归不仅为他个人版本的超人带来正式延续，也让影迷圆了一场13年的遗憾。尽管只主演过一部电影，劳斯的超人仍展现出情感深度与英雄的内在挣扎，为后续超人形象奠定人性化的新基调，也在粉丝心中留下了独特的一席之地。2013年 DC 电影宇宙 DCEU 正式启动，超人、钢铁英雄上映，由英国演员亨利·卡维尔担纲主演，为超人形象带来全新演绎。这次的超人形象更加写实且沉稳，注重角色的心理层面与内心挣扎，与过去那种光明正义、无懈可击的英雄风格形成鲜明对比。在服装设计上，这个版本大胆地取消了经典的红内裤，改以一体成型的蓝色战衣，融合了氪星科技元素与未来感材质，展现出前所未有的现代感。红色披风依然保留，但整体配色偏暗，给人一种更严肃、庄重的视觉印象。这种改变象征着超人在这个版本中不再是单纯的理想主义象征，而是一位必须面对现实冲突与道德抉择的复杂英雄。电影剧情聚焦于超人对于自己身份的认同、对人类的保护责任，以及与其他氪星势力的对抗。亨利·卡维尔所塑造的超人更像是一位孤独的守护者，背负着沉重的使命与内心的矛盾。钢铁英雄在票房上取得不俗成绩，但也因其较为黑暗、严肃的调性引起部分粉丝争议。此后，亨利·卡维尔的超人形象成为 DCEU 系列的重要基石，并延伸到后续的蝙蝠侠对超人正义曙光和正义联盟等作品。这个版本的超人虽然摒弃了经典的红内裤，但重新诠释了英雄的内心与责任，也反映了当代观众对于超级英雄更加多元与现实的期待。
2016年起，泰勒·赫启林版本的超人首次登场于热门影集《超少女》，随后更在自家衍生影集《超人与路易斯》中担任主角，带来崭新的超人形象。这个版本的克拉克·肯特不仅是全球守护者，更是一位丈夫与父亲。故事重心放在他如何在拯救世界与家庭责任之间取得平衡。贺启林的超人展现出温暖、成熟且有人情味的一面，远离传统的超人全能冷峻形象，让观众感受到他的真实与接地气。服装设计融合了复古元素与现代感，红蓝配色经典而鲜明，且在剧情发展中，红内裤再次悄然回归，成为粉丝津津乐道的亮点。这条红内裤象征着对超人传统造型的尊重与怀旧，也重新强调了超人的亲和力与人性光辉。超人与路易斯影集强调家庭关系与日常生活的挑战，深入探讨克拉克与妻子路易斯如何共同面对子女教育、职业压力与英雄使命，描绘出一个立体且多面向的超人形象。剧情不仅保留了英雄拯救世界的元素，更融入真实生活的细腻情感，使得超人角色更加贴近现代观众的共鸣。贺启林的演出赢得广大好评，他将超人诠释成既强大又温柔的角色，彰显出英雄与凡人的双重身份，为超人系列注入新活力，并成功拓展了超人故事的深度与广度。2025年 DC Studios 正式推出全新宇宙重启电影《超人》，由詹姆斯·冈恩执导，年轻演员大卫·克伦斯维饰演新一代超人，为这位经典英雄带来全新生命。这次的超人服装设计融合了传统与未来感，鲜明的红蓝配色和红内裤重返荧幕，象征对经典造型的致敬与文化传承。服装材质使用反光与科技感强烈的材质，既彰显超人克星科技背景，也符合现代观众对英雄造型的期待。詹姆斯·冈恩表示，回归红内裤是对超人形象的一种信仰回归，代表希望与正义的坚持，也是一种文化符号，让超人不仅是力量的象征，更是心灵的寄托。新的剧情中，年轻克拉克面对现代社会的多重挑战，包含身份认同、责任担当与内心挣扎，塑造一个更立体且贴近现实的英雄形象。与以往不同的是，这个版本的超人不再只是无懈可击的完美英雄，而是一位在错综复杂的世界中学习成长，试图找到自己位置的普通人。电影期待借由这样的故事吸引更多年轻观众，让他们在超人的身上看到自我奋斗的力量与希望。整体来说，2025年的重启不仅是超人形象的更新，更是一种文化再造，企图在传统与现代之间找到平衡点，让这个英雄继续在未来的影视世界中闪耀光芒。红内裤外穿，这个曾经让超人造型备受争议的元素，在新世代中重新获得了肯定与赞赏。导演詹姆斯·冈恩坦言，重新设计超人战服时，团队曾多次讨论红内裤的去留问题。这不仅是造型问题，更是文化符号的抉择。过去，许多影视作品为了符合现代审美或追求更实用的设计，选择取消红内裤，将超人战衣改为一体式的紧身服。然而，粉丝们对红内裤的感情深厚，认为它是超人经典造型不可或缺的部分。红内裤不仅是一种视觉焦点，更象征超人阳刚与乐观精神的象征，为这位来自克星的英雄赋予独特的温度与亲和力。在重新设计过程中，詹姆斯·冈恩和主演大卫·克伦斯维共同探讨这个元素的意义。克伦斯维认为，红内裤让超人不再是一个冷冰冰的力量符号，而是更贴近人性、有血有肉的英雄。这件简单的服装细节，让孩子们看到了一位可以依靠的英雄，一个在黑暗中带来光明与希望的存在。最终，红内裤不只是复古元素，而是成为剧中角色精神层面的重要象征。它代表着传承，代表着永恒的英雄精神，也反映出创作者对于角色核心价值的尊重与坚持。超人再次穿上红内裤，不仅唤醒了观众对经典的回忆，也让这个符号在新时代焕发新的生命力。这场红内裤的美学重生，为超人形象注入了更多情感与文化深度，也让我们看到一个小小的设计细节，如何在时代洪流中承载着不变的信念与希望。
超人不仅是漫画里的一个虚构角色，更是一面反映美国文化与时代精神的镜子。自1938年诞生以来，他的形象随着历史脉络不断演变，从黑白漫画到彩色影像，从纸上英雄到大荧幕巨星，每一次改变都映照着不同世代的价值观与审美标准。特别是那条经典的红内裤，历经消失与回归，不只是服装上的设计元素，更是超人精神的象征。它代表着希望、正义与乐观，提醒观众即使在最黑暗的时刻，仍要保持信念，勇敢前行。这种情感连接让超人成为跨越世代的文化符号，无论是孩童还是成人，都能在他身上找到力量与启发。从初代寇克·艾琳的黑白影像，到克里斯多弗·李维的经典诠释，再到当代亨利·卡维尔的现代英雄形象，超人不断重新定义着英雄的意义。不同版本的超人虽有差异，但核心价值一直是守护弱小、维护正义的精神从未改变。2025年全新电影中，红内裤的回归不仅是对经典的致敬，更象征着超人信仰的再度觉醒。它告诉我们，真正的英雄不仅拥有强大的力量，更具备坚定的信念与无私的爱。当我们再次看到这条熟悉的红色象征时，也是在提醒自己，正义与希望永远值得守护。超人的故事还在继续，而他那条鲜红的内裤也将继续陪伴着世代观众，成为永恒不灭的文化符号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故事，也曾在过去的电影、漫画或玩具中对超人那条红内裤留下深刻印象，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你心中最喜欢的超人版本，我们很期待听到你的想法。最后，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我们为您揭露更多不为人知的历史与真相。我是星夜，我们下期再见。